好，我们来看这场半决赛，八四强的第一局。我争进四强。就是成绩可能和前几代运动员有很大的差距，有时会出现青黄不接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江苏乒乓球队男子双打八强当中有两队来自江苏的选手，有一方发现及时，首先要举手。团体赛获得了全运会的冠军。那么男子团体上四个单项，三天当中产生四块金牌。就是男女的。也很好的身体素质力量来做支撑。好球！从比赛的把控上，有那么一点点的欠缺。你板板很卖力，每个球很拼，对手。是单明杰，单明杰呢也是前国手，他是南京人，曾经在国家。很远，显得很吃力，动作拉得很大，成功来跟进，打连续。不能加太多的保险，结果大家都能够看到一些。那这个时候对樊振东、周宇这样的强手，就是需要一拼到底才有机会。消极选手马特，没能够晋级到第二轮。今届全运会乒乓球男子双打的四分之一争夺战，下半区是来自江苏的一对年轻选手。和蔡伟今天呢开局打的还是非常的释放。撞击挑球你必须挑出力量，他这两者都没有发挥。
也体现了一个实力问题，需要的是实力才行。那第三，好，我们继续来关注双方的这局比赛。蔡伟，必须要有一个人下手狠一些。调打，抓嘞！这局，快！那么对，抓嘞！过，看吧，有点优势，但是，那这场比赛他。你看那么大的这种技术上的能力，那你可以把速度拉出来，他们全是强势的发动，哎呀，好球！被蔡伟正手抢拉得分。发动他们的进攻，现在7-5领先。哎呦，愁的一些球，现在7-6。他们的一些主动性。拉起来，过来，过来，击球距离8-9，9-8，出来，抬近一些，把速度提起来，出来。厉害，持平，出了，出了，我们也看到非常过硬，赛点，樊振东最后正手是打了一个回头，快速的反拉，来自解放军的周宇樊振东就拿下了这场4强。